音乐起。阴天，在不开灯的房间，当所有思绪都一点一点沉淀，爱情究竟是精神鸦片，还是是寂寞的无聊消遣？香烟映成一滩光圈，和他的照片就摆在手边，傻傻两个人笑得多甜。开始总是分分钟都妙不可言，谁都因为热情他永不会减，除了激情褪去后的那一点厌倦。也许像谁说过的贪得无厌，我答应了谁说过的不知检点，总之那几年感情赢了理性那一面。感情说穿了，一人挣脱的，一人去捡。男人大可不必百口莫辩，女人实在无需楚楚可怜。总之那几年，你们两个没有缘。四位导师，这段舞蹈你们有怎样的感受？青青老师，我觉得是个 OK 的小品，但是确实没有让我们兴奋起来。整个作品都显得比较平吧。谢谢杨丽萍老师。谢谢老师。谢谢各位老师。四位导师，冯超会给他怎样的决定？小春老师。Sorry。青青老师。我喜欢你身体在表现过程当中你的松弛，我给你这一票。谢谢。方军老师，照你今天跳舞我是没法给你的，对不起。谢谢。杨老师，如果你能够打起精神来把那个内在的那个我换出来，那我就给你这票啊。希望谢谢杨老师。谢谢杨丽萍老师。谢谢杨老师。四位导师，支持不支持刘晨子继续武林争霸的旅程？谢谢方老师。青青老师，你的表演上还没有真正说服我，所以我总这一票我还保留下来，不好意思。小春老师，他很顺，我看着很好看。谢谢小春老师。杨丽萍老师，您的决定是不给。谢谢冯超，也谢谢刘成子，谢谢你们能来。再见冯超，再见刘成子。虽然冯超和刘成子在武林争霸的舞台上止步于此，但我们相信有梦想的人绝不会失败，舞蹈一定会带给他们更多的快乐与幸福。